你来跟我主持好了。我们为什么要特别介绍呢？发兵姐姐永远都会忘记自己的编制。对，到现场之后发现你为什么要拿二胡出来？没办法，我跟你讲，因为我们家的人每个都斜杠啊，真的。黑板花抖哎，像我们今天弹琴这一位老师，你看他在弹琴对不对？他平常是我们团里面的什么？不得了，小提琴手跟我们的舞蹈老师是。对，太厉害了。对，我们今天每一位老师都是斜杠斜杠再斜杠，没错。所以今天呢，反正做什么要像什么，是说什么要像什么。是，那我们接下来，既然你现在已经被我调到主持歌手的位置，好的，我们来欣赏一下静心儿的歌曲，没问题。好，然后跟我这边哦，庙口的文化，是，对，我觉得庙口文化它写的就是什么，就是人呐、啊，在这个我们生活当中每一个变迁，是对它的一个历史底蕴，嘛是代表以前的地方，咱的这个地方的风俗、啊，对，很重要啊。是是是。对，所以呢，以前呢、啊，能够较近啊，到现在我们的庙口文化不可缺少的什么是大戏啊，大戏，对，你看我们后面，对对，今天是我们很。今天是我们享誉全台的哎，是荣兴客家采茶剧团，你知道吗？哇，对，这是我们享誉全台，而且是我们客家戏最代表作的剧团，太厉害了。对，所以呢，一旦公底，但你记得比尔靠一部哈，尤其是戏剧，戏曲这个东西是绝对不可或缺的。那今天呢，我们除了呢。有戏可以看，有戏可以听之外，我们今天也因应现场这个开心的气氛。好，我想要请静心的先带来一首戏腔的歌曲，没问题，好不好？可以。在我们呢世界上有很多的剧种，你台湾有什么？台湾有歌戏，台湾有布袋戏，台湾有这个客家戏，对不对？是。我们今天来听听看，在我们的亚洲第一大剧种，它叫做京剧哦。啊，这个呢，它的这个曲牌 keep 白啦哈、哦，在我们很多戏曲当中，哎，大家都是通用哎。是。对，好听的歌曲值得跟大家分享嘛，好听的曲牌也值得融入很多的戏种，是好好的来宣扬它的好，它的美。错。那今天我们就来听听看静心儿演唱的这一首跟你很有关系的一首歌，真的耶，《新贵妃醉酒》，好不好？这首歌。曲呢也是我们的团队啊，来到我们这个大陆厦门，我们去参加了一年的这个中秋节晚会，这个是来自我们的央视有全程直播，央视，对，央视，大家都知道全世界最难上的春晚是什么？就是央视的春晚，真的，对，那这一首歌曲就是我们的凤鸣斋带着我们的热情来到我们的这个中国大陆去参加，受邀参加表演，是央视全程直播其中的一首歌曲，我们来欣赏由静心儿来演唱的这一首《新贵妃醉酒》。只想梦里面